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介绍表达友谊送什么花比较好呢？有向日葵，花色金黄，随着太阳而转动，适合送给朋友。郁金香花，花语为祝福，美丽可以表示赞美。百合花寓意着心想事成，送给朋友表示祝福。康乃馨，粉色的花朵颜色浪漫，送给朋友表示赞美。勿忘我，寓意着不要忘记我，可以表达对朋友的重视。